白菜猪肉炖粉条怎么样做才更好吃？您可以试一下我今天这个做法，上桌就光盘，保证连汤汁都不剩。先准备一个大白菜，切掉根部，再把大白菜一片片的掰下来，吃多少用多少，然后放到水里面浸泡一下。白菜表面看似干净，但免不了有一些小虫子，最好是清洗一下，一片一片清洗，这样才能洗干净。控一下水，再把白菜叶子像这样切下来，白菜帮轻轻拍一下，这样方便入味，再切成块稍微大一点。白菜叶不要切太小，也稍微大一点。准备一块老豆腐切成厚片，两块钱的五花肉切成片，五花肉有肥有瘦，吃起来更香，不要切太薄了。小料切一点葱花、姜片和蒜片，切好放碗里备用。放少量干辣椒一个八角，粉条尽量选择红薯粉条，提前用温水泡软，这样吃起来更筋道。蒜苗洗干净，像这样切一下，根部切得薄一点，再切一点蒜苗叶。接下来锅里面放少量油，油热以后下入五花肉，五花肉炒的时候会出油，前面油不要放太多了，中小火慢炒，炒至刚变色出油，不要炒太干了。接着下入葱姜蒜干辣椒，继续炒出香味。炒好以后加入生抽，少量老抽，挤一点蚝油，把酱油香味炒出来，五花肉翻炒上色。上色以后先加入白菜帮，炒至断生，把里面的水分炒干一点，这样吃起来会更香。每天都分享各种做美食的小技巧，您可以点赞留个关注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可以找到我。加入开水没过白菜一点，水不要太少了。下入切好的豆腐，调味加入盐和少量鸡精，豆腐炖的时间长一点更入味，盖上盖子炖七八分钟，到时间后下入粉条，要不炖的时候容易粘锅还容易断，盖上锅盖再炖四五分钟，到时间后下入白菜叶稍微烫一下就可以出锅。这样做的白菜猪肉炖粉条营养美味，特别好吃，粉条吸满了汤汁，筋道爽滑，不粘不坨，喜欢的话你也去做起来吧。炖猪蹄很多人都是直接下锅焯水，难怪做出来有腥臭味，只需要多做这一步，炖出来的猪蹄软烂 Q 弹，特别的入味好吃。刚从市场买了四个猪蹄，花了80块钱，最好选择猪前蹄，猪前蹄肉更多，弯曲幅度比较大的是猪前蹄，翻过来根部会有褶皱，因为猪经常下跪，猪后蹄都是光滑的。很多人都是剁好直接下锅焯水，那样做出来腥臭味很大，放到火上烧一下，不仅能烧掉猪毛，还能破坏掉猪蹄表面的汗腺，汗腺是腥臭味的主要来源，要烧到表皮焦黄才有效果。然后放到温水里面浸泡几分钟，泡好以后用刀轻轻一刮就能刮下来，可以看一下这层东西非常脏，刮完以后再换水多清洗几遍。猪蹄的这个部位容易残留猪毛，用火烧不到，可以用刀切掉一点，然后横着把猪蹄片开，竖起来从中间剁开，猪的脚趾头要剁掉一点。猪蹄剁块也是有技巧的，能弯曲的地方是关节，从这个地方剁非常省力，一半的猪蹄可以剁4块到5块。全部剁好以后放一旁备用。准备一根大葱，洗刀切一下，生姜切片，切好放盘里备用。接下来介绍一下香料，准备香叶、大料、桂皮，一个拍破的草果，山楂可以软化肉质，小茴香和几片白芷，黄豆提前浸泡几个小时或者一晚上。剁好的猪蹄冷水下锅焯水，加入高度白酒去腥，冷水下锅随着温度升高能逼出里面的血水，开锅以后撇掉浮沫，焯水时间要稍微长一点，完全焯透，没有浮沫飘起来就可以了。把猪蹄捞出，放到热水里面清洗一下表面的杂质，千万不要用冷水，猪蹄遇冷以后会收缩，久炖不烂。锅里面放一点油，加入几粒冰糖炒个糖色，先把冰糖敲碎加快融化，全程用小火，用油炒比用水炒要稍微快一点，颜色变枣红色，有大气泡的时候下入猪蹄，把葱姜和准备好的香料也一起下锅，快速的翻炒一下，能更好的激发出里面的香味。翻炒至上色以后，从锅边加入生抽酱油，
简单炒一下，加入开水没过猪蹄，放两块豆腐乳，颜色更漂亮，还能提升味道。适量的老抽，加入一些蚝油，盐可以分多次加入，尝一下味道再加。放几粒冰糖，调好味道以后到高压锅里，盖上锅盖，上漆以后计时25分钟。到时间后尝一下，猪蹄软烂就可以了。搭配一点莲藕，味道也非常不错。把猪蹄放炒锅里，加入黄豆，开大火收一下汁，猪蹄颜色更漂亮。每天都分享各种做美食的小技巧，麻烦伸出您发财的小手，点赞支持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大家。可以提前烧一个砂锅，把猪蹄盛进去，这样做的红烧猪蹄软烂入味，全家人都爱吃。喜欢的话，您也收藏给家人做起来吧。很多人都喜欢吃羊蝎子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详细做法，花几十块钱就能做上一大锅，软烂入味，不酸不腥，特别好吃。今天买的羊蝎子是15块钱一斤，一整根有5斤多一点，让老板娘帮忙锯成块，自己回家剁的话不太好处理，用砍刀剁出来骨渣会比较多，尽量选择肉多一点的，不要选那种都是骨头的。先加入温水浸泡1个小时以上，小料准备，大葱洗刀切成马蹄状，生姜洗干净切片，洋葱半个切成条，白萝卜洗干净先切头去尾，然后切成滚刀块稍微大一点。接下来介绍一下香料，准备香叶、桂皮、小茴香和白芷，是做牛羊肉必不可少的，几片甘草、1小块凉姜、陈皮或者橘子皮，山楂可以软化肉质，减少炖煮时间。碗里面加入1小把花椒，少量麻椒，根据个人口味加入干辣椒，加水浸泡几分钟。到时间后看一下，羊蝎子里面泡出了很多血水。接下来把羊蝎子冷水下锅焯水，加入高度白酒去腥，随着温度慢慢升高，能逼出里面的血水。开锅以后撇掉浮沫，焯水时间稍微长一点，基本上没有浮沫飘起来就可以了。然后捞出控水，萝卜也下锅焯一下水，去除萝卜的异味，煮2分钟捞出。锅里面放油，先下入葱姜洋葱炒出香味，炒1分钟左右，下入泡好的花椒、麻椒和干辣椒，泡过水以后炒的时候不容易糊，更能激发出里面的麻辣香味。然后加入1大勺豆瓣酱、1大勺黄豆酱，中小火慢炒，炒出酱香味。豆瓣酱是微微辣，干辣椒用的是朝天椒，最后做出来只有一点点辣味，小朋友也可以吃。下入羊蝎子翻炒上色，从锅边加入黄酒挥发去腥，没有的话也可以用料酒，稍微翻炒几下，加入开水没过羊蝎子，最好不要加冷水，羊蝎子遇冷以后会收缩，久炖不烂。把刚才准备好的香料装到一个料包袋里，挑的时候更方便。家里没有这么多香料的话，可以用这个炖牛羊肉料包，不管是做清汤还是做酱焖红烧都可以放，放少量炒好的糖色，颜色会更漂亮。加入一些生抽酱油，加少量老抽中和颜色，没有糖色的话可以多放一点老抽，盐可以少量多次加入，汤的味道要稍微咸一点点。调好味道以后到高压锅里，放2-3粒冰糖，盖上锅盖，上漆以后压15分钟，关火焖5分钟。到时间后看一下，肉质变软就可以了。下入白萝卜，上气以后计时2分钟，焖2分钟。这样做的羊蝎子软烂入味，微麻微辣，特别好吃。汤汁可以用来拌面泡饭，味道也非常不错。喜欢的朋友可以点赞关注转发一下，感谢您的支持。您也去给家人做起来吧。又到了吃大闸蟹的季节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挑选大闸蟹的几个技巧。这样挑的大闸蟹肉质饱满，个个流黄，10月份尽量选择母蟹，11月份再选公蟹。肚皮底下圆的是母蟹，尖的是公蟹。第二，看背部颜色，尽量选择颜色深一点的，颜色越深说明水的碱度越高，肉和蟹黄更饱满，品质也相对高一些，颜色淡说明水的酸性比较高，不如颜色深的肉质好。第三，可以捏一下螃蟹的第二条腿，越鼓的话说明肉质越饱满，翻过来捏一下肚皮，捏上去比较鼓，说明肉质比较饱满。背部颜色浅的，捏上去没有颜色深的那么厚实。大家买的时候，两个做一下对比就能感觉到。倒上一杯黄酒，一会儿有妙用。
螃蟹在活的时候掰开腹部，根部颜色越黄，证明蟹黄越多。蒸螃蟹最好用冷水，加入葱姜，适量的啤酒或者黄酒。刷洗干净以后，肚皮朝上，放上姜片，冷水上锅蒸，螃蟹可以逐步受热，蒸出来肉质更鲜嫩。这些螃蟹是三两的，上气以后计时13分钟。蒸好以后取出，调一个料汁，碗里加入姜末、酱油和适量的蟹醋。每天都分享各种做美食的小技巧，您可以点赞留个关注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可以找到我。另外两期视频是如何蒸大闸蟹以及大闸蟹的正确分解方法，还有哪些部位不能吃的技巧，可以在主页里面搜索一下，或者可以点击下方观看合集。喜欢的话你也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